小龙虾，做吧。晚上吃这个怎么样？哎，这个很好吃呀，放完一个子吃。我先有啥？还不够你塞牙缝。对啊，我小一只。牙缝得多大？这个啦，那怎么吃？你一包我一包，你把它煮了吃。安排好的，是吧？好嘞。海鲜面真切。陪你把沿路感想活出了答案，陪你把独自孤单变成了勇敢，一次次失去又重来，我每一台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陪你把想念的酸拥抱成温暖，陪你把彷徨写出情节来，未来多漫长，再漫长，还有期待陪伴你，一直到故事给说完。来了，哇，这么大！今晚就将就吃了。哎，为什么那么少这么多？你排量比较大嘛。不要说什么大实话。噔噔。差一点哦。可以吃了吗？吃吧。来，走一个，干。舒服吗？我要吃这个福岛牛油。油呢？油都灌汤里了。那这个不是应该福岛牛油吗？已经都在汤里啦，不要纠结那么多。我要吃馅糕，没有馅糕，那我吃那个，好吃好吃。还有一边这个失去的补回来。怎么样？好吃吗？没两下就说完了，说好不好吃？